他表面上是廉政爱民的好局长，有问题查问题，有腐败惩治腐败。就是腐败。如果我个人有问题，法律也不会饶了我，我们也不能饶我，我自己都不会饶我。可每天下班后却不回家，反而乔装打扮，急匆匆地来到一栋烂尾楼。这里是大楼最隐蔽的房间，只见地上堆满了密密麻麻的钞票。他先是点燃一根艾草，随后不紧不慢地到处熏烤。而他之所以这样做，是为了防潮以及驱赶蚊虫。最后再将点燃的艾草放到钞票上。他本以为把钱藏在这里天衣无缝，殊不知他怪异的行径已经被2个穷小伙发现。是哪个？就前面这个。但他们却并未选择报警，反而继续跟着对方，竟无意间发现了一个惊天秘密。男人名叫朱方正，是黄雀市的住建局局长，同时兼任国有建筑公司老总。可就在这天，由他主持建造的大桥轰然倒塌，引发了多人死亡事故。他身为大桥负责人，第一时间向公众做出解释，市里也专门成立了调查组，对该起案件展开调查。受害者家属则聚集到门前，要相关部门给个说法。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大家的抚恤金、赔偿金，我们会一步一步的落实。剩下咱们等结论。凭借多年的官场经验，老朱成功安抚住家属暴躁的情绪。可这时意外却发生了，几个工人在清理桥墩时，竟发现了隐于其中的尸骨。刑警队立刻赶赴现场，对尸骨采取切割分离，案件性质再次升级。没多久就在当地传得沸沸扬扬。但是往年才有老一辈的他们说的是个你们人在里面死。经过法医检查后发现，死者是一名成年男性，被填埋时呈跪卧姿态。这个姿势嘛，一看就是活埋的。肯定是活埋。为了保护尸骨的完整性，法医只好用小锤慢慢开凿，却意外发现了一个背包，背包里有类似纸张的东西，竟然是一封举报信。这个像举报信，那死的是举报者吗？很有可能就是大桥的设计者和总监文亮。举报者文亮是大桥的设计师，8年前离奇失踪，而被举报的人正是大桥的承建者徐怀义。可就在大桥发生坍塌后，徐怀义却突然消失，如今看来很可能是跑路了。与此同时，警方接到举报，有人称在烂尾楼看到了徐怀义，队长立刻带人前往，可徐怀义却在警方到来前坠楼身亡。警方仔细排查了事发现场，却没有任何发现，因此警方不能断定他到底是自杀还是他杀。唯一能确定的是，大桥的坍塌以及桥墩里的尸体都跟他有脱不开的关系。不久，警方确认了尸骨身份，正是大桥设计师文亮。文亮与朱方正是大学同学，关系十分要好。他失踪前曾留下一个女儿，后来被朱方正收作养女。叔叔，女孩名叫文小雨，现如今是大2的学生。朱方正亲自来学校接她，准备带她去警局辨认尸体。很快2人抵达警局，法医掀开白布，露出其中的尸骨，仿佛像一尊水泥铸成的雕像。不是我爸爸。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是不，我爸爸戴个眼镜儿，有2个胡子，你晓得。小雨不肯接受眼前的现实，父亲失踪一直是他心中的伤，他期盼父亲某天会归来，可等来的却是沉痛的噩耗。还好他还有个替代父亲。小雨一直走出很远，悲伤的情绪才彻底爆发。马路对面有个穿着邋遢的青年，仿佛一直在注视着他们。他浑身散发着忧郁的气息，似乎背负着许多秘密。你把切了更好的地方了，他自由了。因为文亮生前没留下照片，小雨便决定做一个泥塑，给父亲充当遗像。在养父的陪伴下，2人来到断桥下收集泥土。这里有许多祭奠的家属。在黑暗中，朱方正面色阴沉，他点燃了一支香烟，默默地放到断桥下。而之前那个青年一直都跟在不远处。小雨在大学中辅修雕塑，所以做泥塑对他来说并不难，只是他总有种感觉，父亲的死或许别有隐情。于是他来到母亲的超市，想了解父亲的过往。此时母亲早已改嫁他人，他略带拘束地坐到一旁。下个礼拜2，我爸的葬礼，上午9点在龙岗殡仪馆。你们2个出去说吧。在母亲的记忆中，父亲当年是先出轨，后来才失踪的。外面都说他带着那个女人跑了，可小雨却认为父亲不会那样做。我都晓得那个女人叫个啥子宋亚梅呀，个媲美个锤子。他跟那个女的跑了吗？我咋晓得？
你们租房证噻。晚上，他来到老房子，面前有一台破旧的摩托车，却是他与父亲最珍贵的回忆。父亲一直是个正直的人，他不相信他会抛妻弃子，更不想让他死得不明不白。好久不见哦，爸爸。几天后，葬礼如期举行。朱方正作为主讲人，细数着与文亮的过往。他说文亮是个嫉恶如仇的人，却因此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当葬礼快要结束时，一个小男孩突然来找小雨，并将他带到一处墓园。我就在想到，来人正是那个青年，他似乎有事要跟小雨说，不料朱方正突然找来，而青年则迅速逃开，好像害怕被朱方正看见。谁呀？小的怪怪的一个人。等小雨来到学校时，青年早已在此等候多时。你是哪个？你到底要在此啊？我是哪个不重要，我只是要跟你讲件事情，关于你爸爸的事情。信不得跟我走，不信我也没办法。青年的名字叫孟超，他将小雨带到一处烂尾楼，这里破败不堪，竟然是孟超居住的地方。他告诉小雨一个秘密：8年前他在工地上打工。有天晚上，朱方正带着文亮和菊怀义来到工地，他们脚步急促，左顾右盼，似乎有什么重要的事情。可奇怪的是，自那晚起，文亮便失踪了，如今尸骨却出现在桥墩里，所以孟超猜测文亮的死与朱方正有关。那你这么就肯定我爸爸被杀的那天，就是他们3个人吵架的那天。那天是剧中生日之后第3天，日子我都记得到。第2天你爸爸就消失了，剧中还跟我讲他跟一个女的私奔了，跑了。你那么天真吗？但孟超只是猜测，并没有实质性的证据。于是小雨便恳求他跟自己去警局，将这件事告诉警察。但孟超却拒绝了，还毫不客气地将他赶走。小雨不肯相信孟超的话，因为在他的印象里，养父是个很善良的人。可怀疑的种子一旦埋下，便会像野草般无声蔓延。于是，在回去后，他问了养父一个问题：我爸爸私奔的事，是不是你告诉我妈妈的？养父眨眨眼，似乎是在想应对之策。可能是吧。这时间太久了，有点记不太清楚了。养父略显迟疑的反应，加深了小雨的怀疑。我爸爸跟菊怀义拉得很远，朱叔应该清楚的很。他们之间的那种过往，我不便太清楚。可他却没有多说什么，而是决定亲自去调查。隔天，他重返孟超的住处，在连续敲了1天房门后，孟超才答应帮忙，但前提是不能去警局，而原因也十分简单。啥个人？逃跑的。小雨突然有些害怕，我爸强奸我姐姐的惩罚，痛死我。得知真相后，他反倒松了一口气。原来他们是一类人。两人修好了父亲的摩托车，便踏上了寻找真相的旅途。他们的第一站是来找父亲的情人宋雅美。宋雅美，你晓得啥子？做啥子嘛？宋雅美让小雨放下仇恨，毕竟文亮已经死去8年，可小雨却不想就此放弃。我来不是跟你耍的，我不是知道我爸爸的事情。你知道他爸爸的事情有什么事用啊？当然有用啊！拗不过小雨的死缠烂打，宋雅美只好如实相告。原来文亮发现当年工程质量有问题，于是便写了一封举报信，准备检举菊怀义，而朱方正则一直在阻止他。后来文亮就突然失踪了，宋雅美的一番话再次印证了小雨的怀疑，原来父亲的死真的与朱方正有关。如果真的是他，不可能饶了他。当天夜里，两人便踏上归程。小雨满脸悲伤，内心也在做着剧烈的挣扎。他不知该如何面对养父，更不知该如何告慰父亲的亡灵。不久后，他踏入家门，却没有表现出丝毫异常，甚至还给养父带了些零食。在干了一杯白酒后，他以身体不适为由离开了餐桌。等回到房间，他从后腰抽出一把匕首。在黑暗中，他径直走进养父的房间，然后轻轻蹲下身，
早上，养父接到一通电话，鬼鬼祟祟的去了阳台，这让小雨突然警觉。于是，在养父离家后，他与孟超偷偷跟在身后。此时正值初秋时分，冰冷的雨水倾泻而下。不久，养父来到一处偏僻之地，一个红衣女人正在等他。小雨两人紧随其后，藏在距离养父不远的树下。女人名叫甘小样，自称是菊怀义的情人，知道许多关于他的秘密，并且他手里有一段视频，足以威胁到朱方正的身家性命。哎，你想抢啊？呵呵，我有备份，我没有这么瓜。而他之所以找朱方正，是要他付一笔封口费。我要300啊！两人无意间发出的响动引起了朱方正的警觉，只见他缓步上前，距离两人仅有几步之遥。关键时刻，两只小羊跑出，这才打消了他的疑虑。最终他答应给女人300万，可眼里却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杀意。而两人刚才的谈话已被小雨尽收耳底。不久后，甘小样回到家，小雨和孟超一直跟在他身后，他浑身止不住的颤抖，远不像刚才那般云淡风轻。为了了解事情真相，小雨敲开了女人的房门。女人有个7岁的女儿，十分乖巧懂事，是她与菊怀义生的孩子。而他之所以铤而走险，就是为了给孩子带来更好的生活。得知小雨的来意后，他立马换了一套说辞，声称只是想要点抚恤金。小雨拿出他与朱方正见面的照片，他立刻就变了脸。你看到了，你拍张照片，你背一逼脸嘛，你再这个样子，我无缘无故老子把你废了啊！你不要以为我简单的很，我不简单的啊！见小雨不肯罢休，他又提出用钱来解决问题。我一分都不要。不要钱你咋活啦？我就是要活着去嘛！等小雨离开后，他将女儿紧紧搂住。晚上，朱方正来到市里，与副市长唐辉见了面。原来唐辉就是背后的保护伞，他计划将甘小样除掉，以绝后患。可朱方正却动了恻隐之心。大哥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拿出300万了，我就给这个甘小样，我看他走不走。如果不走，我再采取最后那个决绝的办法。唐辉态度坚决，不容许任何能威胁到他的存在。朱方正只能乖乖照做。隔天，他来工地视察，这里是一处即将爆破的水塔。在经过炸药库时，他故意让司机停车，一个疯狂的想法就此诞生。几天后，朱方正乔装打扮，急匆匆地来到一栋烂尾楼，这里储存了大量现金。他取出其中的100万，准备给甘小样送过去。殊不知，小雨两人一直都在跟踪他，也发现了他藏在此处的秘密。而此时，甘小样还沉浸在幸福生活的幻想中，浑然不知他即将踏入无尽的深渊。妈妈要出去见个人，回来我们出去吃饭，吃火锅。不久后，朱方正来到桥洞下，眼睛一直注视着前方，随后按下了炸弹遥控器。他眼睁睁地看着两人离开，大脑顿时一片空白。而他刚才遥控爆炸的正是甘小样的车子。警方立刻对爆炸案展开调查，发现死者是菊怀义的情人，这也就意味着爆炸案很可能与埋尸案有关。于是队长当即决定将2起案件并案侦查。如今的当务之急是要找到爆炸物的来源，而此时小雨和孟超还处在巨大的恐惧中，反观朱方正却一脸平静。只是眼角溢出的泪水证明他并非毫无波澜。很快警方找到了甘小样的家，却发现他的女儿蓝莓失踪了。而此时小雨也在附近徘徊，发现有个小女孩一直在跟踪他，于是他躲进一处拐角。蓝莓，我妈妈那天出门的时候说，要是她到晚上还没回来，就让我把这个交到你手上。蓝莓交给他一个 U 盘，里面似乎有十分重要的东西。自从甘小样出事后，蓝莓便躲了起来，饿了就去垃圾桶找吃的。见孩子可怜，小雨便带他去吃饭。只是他没注意到，不远处有一个黑衣男人，正是养父朱方正。晚上，两人打开 U 盘，里面是朱方正以及其他官员的犯罪证据。原来菊怀义有个偷拍的习惯，将一切都记录了下来，甚至包括文亮的死亡真相。当年文亮发现了工程质量问题，朱方正和菊怀义便将他约到桥墩下。你不能光想你自己好不好？钱要看考虑嘛，是不是？我上上下下打点，要没我打点的话，这工程能给你吗？文亮，你不要太迂腐好不好？随后朱方正又拿出50万现金，却遭到了文亮的断然拒绝。争执中，文亮失足掉下桥墩。至此，真相终于大白。小雨无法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，陷入无尽的挣扎中。其实养父对他很好，从某些方面来讲，甚至隐隐超越了父亲。
所以他不知该如何抉择。这晚，3个同病相怜的人蜗居在烂尾楼。倘若时间能停在这一刻，未尝不是一种好的选择。只是有些事终究要有个结果。在挣扎了一夜后，小雨终于做出抉择，要为父亲讨个公道。与此同时，警方查到了爆炸物来源，来自郊外的水塔工地。据炸药库管理员交代，朱方正几天前曾来过这里，以炸鱼为由拿走了2管炸药。于是队长便来到朱方正的家，面对警方的询问，他不仅大方承认，还主动把炸药还了回去。我想上乡下去炸鱼，但是没想到我的工作比较忙，我就没去成。当然有这个想法就是不对的。并且他还为警方提供了一个线索。他说小雨最近交了一个男朋友，是个在逃8年的杀人犯。我现在我瞎想啊，会不会这个小雨觉着居怀义杀了他父亲，就是说他会让他杀了居怀义的情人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而他之所以这样做，是为了给自己争取时间，处理掉眼前的麻烦。他将毒酒涂满酒杯，以过生日的名义喊小雨回来吃饭。小雨思索再三过后，还是决定回去一趟。他特意买了生日蛋糕，算是为过去做一个终结。来，小雨，谢谢你。我先喝。他像往常那样给继父过生，似乎2人之间从未有过间隙。可他越是这样，朱方正的心里就越不安。当时那个举报信就在你爸爸身上，如果这个事儿一旦败露，说，我是来给你过生日，你饶了我行不行？祝你生日快乐。朱方正低声啜泣，全然没注意到小雨眼中的一丝疯狂。于是，在切蛋糕时，这是金杯。你把你的头发压干，为啥子看不出来你这个狗日的王八蛋！准备了土杯，我没人性跟你用，你人心炸我！当小雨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被朱方正带到河边，身上还绑着父亲的雕塑。朱方正计划将他沉尸河里，与死去多年的父亲团聚。可这时他突然接到一个电话，来电的正是孟超。他知道小雨肯定被抓了，于是便打算用 U 盘将他救回来。好啊，你拿 U 盘来坏他嘛。2人约在水塔工地见面，此刻是8点59分，水塔将在9点40准时爆破。于是朱方正计划将2人关在这里，跟水塔一起化作灰烬。不久后，孟超赶到，但他却故意留了一手，将 U 盘放到了水塔外的摩托车上。他要朱方正放小雨出去拿 U 盘，换他留下来当人质。由于爆破时间在即，朱方正只好答应下来。在他的胁迫下，孟超将自己靠在栏杆上，而小雨则出去拿 U 盘。殊不知这正是孟超的计策，他把生的机会留给小雨，自己留下来独自面对。他早已厌倦了逃亡生活，或许只有死在这里，才能让自己得到真正的解脱。垃圾小东西，穷小子！小雨马不停蹄地跑下水塔，却发现摩托车里根本没有 U 盘。这时他才发现自己被骗了。孟超为了救他，竟然选择牺牲自己。眼看爆破时间将至，朱方正彻底慌了。而孟超则利用他的慌乱，将他牢牢控制住。随着一声声倒计时结束，偌大的水塔轰然倒塌，而孟超与朱方正也将永远沉睡地底。不久后，一切尘埃落定，所有涉案人员均已得到法律的严惩。孟超原名张清东，是一个生活在黑暗里的人。当年他手刃凌辱姐姐的仇人，从此像野狗一样躲在修车厂，住在暗无天日的废墟里。他渴望生活在阳光普照的黎明，可就是如此小小的愿望，却被强权与不公所淹没。他面色冷峻，目光如刀，却有着和风细雨的温柔。他从未体会过青春，却甘愿化作灯塔，为别人照亮脚下的泥泞。他渴望远方，却从未走出过这片天地，所以他的远方终究还是黑暗。但他的路过，却让白昼有了被渴望的意义。好电影值得你体验完整剧情，因为热爱所以坚持。我是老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